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跟各位介绍这八字人生人子戊辰啊辛酉。那这个八字呢，他是说他本命啊，他格局财多啦，他到底呢他的最近的他的财运会如何哈？很多人呢他都有一个迷思哈，就是总是认为呢自己八字呢财很旺，那就一定是代表呢他的财运会非常好，或者是说代表他就非常有钱哦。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迷思哦。真正的一个状况应该是说呢，这个你的财呢，五行流通下，它不要受伤哦，或者它变好了，你的财运才会真正的变好。否则的话，它会变成是哦，你的财运哦突然被合走或者被克了以后，因为它就变成是少掉的一种情况，它反而会变成不顺。所以各位哦，我们在批八字的时候，看一个财运的时候，并不是在看说他有几颗财，而是呢，看他的财运的状况，他是变好还是变差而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八字，这个八字的一个本命呢，我们可以知道他天干的辛金啊，生壬水，他壬水有两个，所以呢，各位他天干的一个财星很好。那他的地支呢，辰酉一合，金来生水，所以他地支呢的子水也是很好。那这时候呢，天干地支都有的一个相哦，这时候啊，这边有水，这边也有水，这时候天干地支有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地支呢为主要的一个判断依据。那这时候啊，它进入了己酉大运的时候，各位，它进入己酉大运其实还算不错啊，土生金来生水，所以它的财星天干没有问题。那地支呢，生酉金来生子水也是很好哦，也是很好。所以啊，在这个大运里面，他的财星是不错的。但是呢，你看哦，他在今年的时候，今年为辛丑。那各位，辛丑是不是啊？他就会变成什么？子丑一合，那他就没有水。所以在今年来说呢，他呢地支的水就会变临格。那变临格的一个情况下，那自然呢、啊、就不会很好哈、哦。所以这个八字呢，在今年来讲，它的财星就要特别特别注意。所以各位还是一样回归到什么五行流通上面去看哦，哎，不错的一个八字，这个八字的财星哦非常非常好哦。那它的官星呢？哦，各位，它因为八字没有官，所以呢会暂时用财来当做它的官星，也就是说它的财星好的时候，它的桃花也会跟着旺啊。但是呢，会不会结婚，他则是要看说他的官星出现了以后，那明年呢，为壬寅年，那我们可以知道金生水来生寅木，那过来癸卯年，也是一样，所以啊，他这两年对他来讲呢，在官运的部分、工作或桃花的部分，则会比较好哦，因为啊，毕竟来讲这个八字。他只要八字没有官的话，那他财旺，他顶多就是谈恋爱而已，甚至啊就是没有对象哦。因为毕竟来讲，女生有的不是说很主动，但是呢，八字没有官的时候，以财来代替官，他最多就是到谈恋爱。那要不要结婚，还是呢要等到官运出来。所以他最好的一个机会点，则是会在明年后年这两年哈。那天干呢来讲呢？你就会发现到甲几何哦，那他只能够走一个乙木，所以其实他的官运呢、啊，你说差嘛也不算差了哈、哦，那最起码四个木啊，他可以走到呢三个，还算不错。所以啊，其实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到多变少就不好？你看一个财变零个财，所以他今年财运不好。那我们刚刚讲的壬寅年、癸卯年。零个官变一个官，那这叫少变多，那他这一方面他就会变好。所以五行派他所重视的是五行流通后五行的增减状况，多变少就不好，少变多就会好。那日主授课呢则是相反论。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那我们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